文轩好书，文轩好书，赏好书之美，赏阅读之美，赏好书之美。夏日好书赏，央视图书栏目和您赏好书之美，享阅读之乐。文轩好书，清凉一下，欢迎大家和我们一起来分享巴蜀书社为大家精心挑选的暑期好书。我们来看看都有哪些书上榜。今天呢，我们就特别请到了巴蜀书社的社长林健先生啊，请他来和我们分享刚才书单上的那些好书。第一本是哪一本？图是《史记》。用图来讲《史记》。对。为什么要出这套书？因为《史记》呢，它是我们国家第一部纪传体的通史，它详细地记载了从上古到西汉时整个历史过程。可以说，中国人的历史观就是由它塑造的。嗯，那既然是图说《史记》，用了多少张图？这套书总共用了2000幅图。2000幅。对。这些图都是来自于各大博物馆，各个出土的文物图片，比如说书中同样的一个图片，它就是秦始皇统一中国时期颁布的一种标准器具。如果没有这个实物的呈现的话，你只是文字的叙述；但是有了这个实物的呈现的话，让我们就反过来用图片印证了这段历史。大概不完全统计，大概有近600幅图是首次获得出版权。首次面试的相当于，首次面试。举例说，第10册的《马王堆白话车马泥葬图》，这个就是在发出现场拍的。所以这是刚刚出土的时候的原貌，对，这是当时的那一瞬间留下来的。对，所以很珍贵，非常珍贵。好的，那接下来我们要分享的是哪一本书？接下来我们要为大家分享的是这个《黑土下的金富荣》，说不尽的古成都。这本书其实就是通过成都的文物来反映古成都的风貌。作者是叫卢生帝，是成都博物馆的老馆员了。所以他可能对成都博物馆的文物特别熟悉。其实基本上是如数家珍。你比如说这幅汉像砖的拓片。东汉养老画像砖拓片。对。你看看上面是不是有在高高的台基的房屋前有3个人。对，最右侧一个人肩上扛着的叫做鸠杖，他面前有一个口袋，中间的那个光着脚的穿7分裤的人正弯腰向口袋里面倒东西。最左侧的人似乎是个官员，在伸手指挥这一切。这其实是汉代的老人向政府领取粮食的画面。对，因为在汉代，鸠鸟代表着吉祥，所以政府往往向上了年纪的老年人派送这种鸠杖。这本书里值得一提的还有一个兵部司马铜印。兵部司马对于我们现在来说就是一个独立旅或者独立团的概念。它是从东汉到三国时期的指挥官的那个意思。所以其实有好多著名的历史人物都曾经当过这个官职。对，像刘备什么的，刘备啊，孙坚啊，夏侯渊啊，这些，对，他们都是通过在这个兵部司马的这个官职上收编很多其他部队，然后再增加一些自己的武装，为他们最后的创立下大业奠定了非常好的基础。
所以这枚铜印也是有很高的历史价值。对对对对，一个铜印，嗯，反映出这么多故事，所以这个书其实它就是非常有料的。这样的同样的类。再来分享《大仰韶：黄土高原的文化根脉》这本书，这个时候为什么要推出这样的一本书啊？哦，今年正好是考古学发现诞生100周年，嗯，也是这个仰韶文化遗址发现100周年。哦，而且我们的考古学就是按照仰韶文化遗址发现之日起算起的。那么，这样一本书为什么是请王仁乡先生来写呢？因为王志先生呢，是我们中国社科院考古所的研究员。嗯，20多年前就关注或研究仰韶文化。哦，仰韶文化为什么那么重要？为什么能称得上是中国考古学的一个诞生的标志？就说我们要找到考古上的依据，找到什么依据来证明这段历史？就是说要找到证据，证明确实中华文明在5000年前就有了。对。而这个遗址一发现之后，就把世界都惊住了。对。因为发现那个时候中国人的这个，文明程度已经达到了相当的高度。对对对。嗯。不仅他们能够有些能够种植水稻啊，或一些植物，而且还能够养鸡、养狗、养猪，包括制作一些陶器。玉器，还有一些工艺品，所以我们读这样的一本讲大仰韶的书，事实上是进入了一个中国文化的寻根之旅。对对对。嗯，好，那咱们读完大仰韶，接着再分享，这本吧，《中国文学史讲演录》这本书啊，可以称得上是大家小书。对，廖先生是我们文史大家。而且他又是著名的教育家，这本书呢，应该说是他在上世纪40年代在浙江大学时候中文系教书的时候的一个讲稿。嗯，所以我们读这本书就有点像是在上一堂大师讲的中国文学课。对，其实他廖岳先生是通过文学这个理论的梳理啊，嗯，让我们对诗歌啊、小说啊有了比较系统的了解，然后通过这样去怎样去欣赏各个时期的优秀作品。我们看看大师是怎么来评价这些经典的文学家和他们的作品的。比方说，他评价屈原，他最后总结说，屈原高远之理想，热烈之感悟，方杰之志节，及其愤世嫉俗之精神，实为后世中国诗人之典型。而其作品中瑰美之意境，芳菲之情味，以男女怨慕，寓政治上之诗意，意似为后世中国文学树一规范。故屈原其人与其作品，乃至中国古代文学史者极应致意者也。也太美了，太美了，话不多，对，三言两语那就是点到了那个骨子上啊。对，所以可能读这样的大家小书，真的是能够提升我们的文学欣赏的水平。对，对吧？好，那么咱们时间也过得很快啊。对，咱们很快的就分享了巴蜀书社的5本暑期好书，我们再来回顾一下是哪5本书。
好的，感谢林社长和我们分享了这么多好书，谢谢您。谢谢主持人。好，那也感谢您的收看，咱们明天同一时间。